好，本课程我们将介绍 3D QMO 顶针设计初级阶段教程，主要内容包括顶针的定位、标准顶针的加载、顶针的修剪及避空，以及顶针的位置的光连修改。下面我们通过实例进行介绍。首先我们打开第七课顶针设计初级阶段教程里面的这一个已经加载完模架的这一个总装配体。好，我们找到 Portrait 这样的一个总装配体，我们打开。好，那现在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套已经排好位以及架完这个模架的一个总装配体。那下面呢，我们来加载这个顶针。那么首先是进行顶针的定位，我们这里面第一个步骤呢是要先切换到这个塑胶产品这里面。那么我们的顶针的定位呢，它是通过这个草图来进行定位的。首先呢，我们打开顶针设计向导管理器，切换到 QMO 模具向导这里面呢，我们可以找到顶针设计这个管理器，打开顶针设计向导这个管理器。这里面呢，我们只需要按照它这个向导式流程进行设计就可以了。首先进行位置的定位，那么这里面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些快捷的一些工具，可以快速的去进行一些草图点的一些绘制。我们也可以通过高级里面呢，用比较详细高级的方法去定位这些草图点。我们可以看一下，点击高级。首先呢，我们要选择一个平面作为这个草图放置的一个平面。那么这里呢，我们选择这个底面作为草图放置平面，点击一下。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开始来绘制这些草图点。有多种方式，最直观的是直接点击的方式，可以是屏幕选取点的方式。那么你可以去改它的空间的 S、Y 相对的一个坐标，得到一个更准确的一个位置。点击下一个位置，那么这个位置呢，它就会放一个点。下一个位置，那同时呢，它也是支持在这个界面里面同时去做一些线性或者是圆周的一些阵列。比如说我在这个位置放一个点，然后呢做一个线性阵列， S、Y、Z 两个方向都是做两个数目的一个阵列。这边呢，我们修改一下它阵列的一些间距，是支持一些赋值。大概放好它的位置，点击下一个位置点。那么这边我们就可以看到线性阵列出来的这四个点。那这边呢，我们在这个斜的台基上面呢，我们再放多两个点，确定。OK， 那我们可以看到，实际上呢，它就是用 Servo 的一个草图功能去绘制这一些顶针的草图点。那这边呢有一个草图，那当我们需要加载几类不同的顶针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画几个不同的草图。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开始来加载顶针。这边呢，我们先切换到这个产品装配，也就是前后模产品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呢是我们刚绘制的这个草图。那我们将使用这个草图来定位我们的顶针。好，那么顶针设计向导这里面呢，我们切换到顶针件设计这个位置呢，我们可以找到这些标准顶针，我们可以点击看到相应的有些预览。比如说我选择这一个作为我要加载的这个顶针件，然后呢我们只要点击加标准顶针，就会进入到加顶针的这个界面。那么这些数值呢，就是顶针这里面相对应的字母、对应的位置、对应的尺寸，
我们每一个数值呢都可以直接去更改它。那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面在我们加入模架之后呢，它会自动去生成不同位置的一些基准面。那像我顶针是从顶针板这个位置开始去放置这个顶针，那么它会从这个位置直接帮我们选中这个顶针基准面，作为它定位顶针的开始位置。那么接下来呢，在这个位置呢，我们选取顶针草图定位点的草图，可以通过点的方式选取，也可以通过草图的方式。那通过草图的方式更加的快捷。那么现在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些黄色的顶针加载进来的一些预览图片。那么这里呢，我们可以更改顶针的长度，比如说是250的一个顶针长，以及顶针它的直径值，比如说我们给它一个 3.5 的一个直径值。那这里呢，我们还可以控制我加载进来顶针呢，它头部的位置是否要切开，是单边切的还是双边切的。那么这个位置呢，可以进行一个调整，比如说我们选择一个单边切的，然后我们确定，那么软件就会根据这些点的位置呢，加载这些顶针进来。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加载顶针的这一个过程，是一个全自动的一个过程。好，那么现在呢，这个软件呢已经帮我们加载这些顶针进来了。我们可以看到，刚刚呢我设置的是一个单边切，那么我们可以看到顶针头部，它都实现了一个单边切的加载这种类型的顶针。那么加载完顶针，下面的一个步骤呢，就是进行顶针的修剪以及顶针的避空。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个工具，那工具这里呢有一个修剪以及开孔。首先我们要对这个顶针进行一个修剪的操作。那么修剪的时候呢，它是直接使用这个厚模的顶面作为修剪的平面，这边呢软件是自动帮我们做好了修剪平面，但某些特殊情况下可能会需要用这个平面去进行一些修改。那这里面顶针修剪，我们只需要选择全部顶针，那么软件会自动帮我们选进来。那这边呢，可以控制它的交位或者是它的避空的高度，点击确定，我们可以看到软件呢自动使用这个厚模的平面来切除这个顶针。OK， 从预览上面这个图形区域上面呢，我们已经可以看到这个效果了。这边呢，我们可以使用这个 QMO 实体分模里面有个显示隐藏实体，把这些实体快速的隐藏掉，选中它，点一下这个电灯泡，都可以快速的去隐藏这些产品。我们可以看到这顶针呢全部是通过厚膜的顶面来切除的，所以呢它都是跟厚膜的顶面平齐。好，那我们再点一下这个灯泡，那么被隐藏的这些实体呢它就会显示出来。好，那下面一步的操作呢，就是进行这个避空的一个修剪。那因为我们这里面呢前后膜装备体的顶针呢，我们是放置到我们的模架里面，所以呢除了我们的后膜需要修剪，我们的模架的模板同样需要修剪，所以我们可以一次性的在我们的总装备体里面进行修剪。我们使用 QMO 工作文档这里面的总装备体，把它切换到总装备体这个界面。那下面呢，我们对这个厚膜以及需要修剪的模板进行这个修剪的操作，点一下修剪开孔。那这边呢有一个顶针避空，我们选择顶针避空，
那这边它需要让我们选择一些被剪的对象，那么我们选择模板以及后模，这边有两个后模选中，还有这里有个模板以及这个顶针板。好，我们选中之后呢，我们点击全部顶针，那么软件会自动帮我们选中这些顶针，确定。那么它会使用这些顶针来对这些模板以及后模进行一个闭空的一个操作。我们可以打开其中的一个模板来看一下，比如说打开这块模板，那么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效果了，这个闭空的位置全部修剪开了，而且呢头部这边呢是一个单边的一个顶针，它也对这个模板进行了一个切除的一个操作。这边我们回到前后模中位体，下面呢我们再来看一下顶针位置的关联修改。那么我们这里面顶针的位置呢，它是通过这个草图来进行定位的，所以当我们去修改这些草图点的位置，就能够驱动整个顶针以及它所切除的孔位都会发生一个同步的更新。比如说这里面我们切换到前视图，然后呢我们编辑一下这个草图，比如说我把这个顶针点的位置我把它拖过来一点，我放到这个位置 OK， 我们退出这个草图，那我们可以看到它刷新的这个过程。现在我把这个前模以及产品隐藏掉，大家可以看一下，刚刚顶针呢是在这个位置，那我们刷新一下，现在顶针呢它跟着我的草头点变了过来，而且呢它这个顶针呢也实现了一个切除，而且呢它也是刚好是切除到这个位置。所以我们只要去更改我们草图点的位置，就能够快速的去更改顶针的位置。比如说我再把这个草图编辑一下，我们再把这个顶针拉回来到这个位置，退出这个草图，然后呢我们 Ctrl 加 B 刷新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它又回到原来的位置。好，我们再连一下这个灯泡，把这些实体显示出来。 OK， 那么本节课对于这个顶针的介绍到这里结束，大家想要了解更多顶针方面的内容，请关注我们的顶针设计高级教程。好，谢谢大家。